年最大的黑粉就是奶爸爸，主打的就是一个相爱相杀。要是能给你那个葫芦手，这家伙有啥大不了？这天，奶爸发布了胖妍打呼噜的视频，并配文洛阳很有名的拖拉机小熊。要是林妍知道奶爸在背后蛐蛐自己，肯定会变着法的让他死网上。除了睡觉打呼的视频被奶爸曝光，就连胖妍把体重秤压坏的这种糗事，也被栾动官方捅到了粉丝群里，甚至直言下次要买个能称大象的秤。对此，林妍表示真服了你们这些老六。不过，身为熊猫圈出了名的搞笑男熊，无论多奇葩的事发生在胖妍身上，粉丝们也都当是妍公子的日常操作。这天，胖妍在跟猫粉们炫耀坦克车，而姨姨们也很配合的输出彩虹屁，哄得胖妍越发得意，打算表演个倒推车，没想到劲儿使大了，直接砸到了头上。看胖妍这一脸委屈巴巴的表情，就知道虽然伤害不大，但侮辱性极强。而后当妍公子再次扒拉坦克车屁股时，没等翻车，自己就已经逃出了屏幕外。示意欠长一致，用在他身上再合适不过。都知道胖妍不仅是整活能手，还有着夜店小王子的美誉，叼着道具一甩头爱谁谁，就是比较容易发生灵异事件。当胖妍不小心把奶瓶甩飞后，他顿时傻眼了，还努力仰头寻找。见鬼了，我那么大一个奶瓶啊！最后胖妍越想越害怕，赶紧去找奶爸，并且这小子还很聪明，知道举一反三。自从他跟着奶爸解锁太空舱的新玩法后，胖妍无论去哪都要带着他的宝座，吃竹子开粉丝见面会也要坐在上面。有时表演欲上来了，还钻到太空舱了，踮起小脚给姨们表演熊熊版芭蕾舞。不过要说最厉害的还得是即兴甩臀舞，Q 弹 Q 弹的屁屁直接把直播间干疯了。而胖妍也喜提称号直播社皇第一熊，但这些丝毫不影响他在粉丝心中的地位。毕竟整个熊界、猫界、熊猫界，除了妍公子，没有熊能3分钟俘获霸道总裁的心，从而帮动物园获得3000万的赞助费。这一波俺们胖妍在大气层，但林妍似乎没意识到他的身份不同寻常，甚至还对麦公子手里的竹叶垂涎欲滴，而麦麦则挑逗似的在胖妍眼前晃悠竹子，感觉如果没有玻璃阻挡，胖妍已经咬上去了。如此活泼开朗、古灵精怪的小熊精胖妍，网友们爱了吗？中心发布福宝最新隔离日记，福公主已经逐渐适应外场生活。只见福宝瘫坐在绿茵茵的草地里，远远望过去像个2岁宝宝熊一样可爱。或许是对手里的窝头及周围风景很满意，小福边吃边不停点头，满满的幸福感。据中心透露，福宝活动采食情况都很好，至今都没有任何的应激反应和不适感。他习惯每天上午先去外场玩上几圈，下午休息并享用窝头、胡萝卜等各种美味。正所谓中国饮食才更适合中国宝宝体质。以前在爱宝乐园很少吃到的醋猪肝，福宝拿起来咔咔就是炫，简直香迷糊。吃累了也不放下，而是四仰八叉躺地上吃，这松弛感拿捏的简直和老爹乐宝一模一样。也不知是不是神树平的窝头过于好吃，小福往嘴里塞了一大块，却又迟疑了，心想到底是一口闷还是留着慢慢享用呢？几番犹豫后，还是下定决心咬了一大口。毕竟家里这么阔气，多吃几个窝头怎么了？虽然总觉得福宝隔离日记的内容不够看，但值得庆幸的是，他每周都能带来新的惊喜。回国隔离的第1周，福宝大口干饭从容不迫；第2周就能很好的享受生活并探索新环境；第3周，福宝就已经能坐在户外悠闲进食了。看来小福也很想早日和爱他的姨姨们见面呢。而如果江宋爷爷看到福宝的优秀表现，想必也会为宝贝感到欣慰和自豪吧。自从福宝回国，2位爷爷跟丢了魂似的。宋可云照顾瑞宝辉宝时始终心不在焉，最后干脆直接当众刷福宝隔离日记。而江爷爷也难以抵抗思念福公主的心，干脆出了一期上班刷福宝视频的节目。看到福公主把自己弄成脏脏熊后，江爷爷满脸慈爱的狂吹彩虹屁，直接把小福捧成了月亮仙女。如果老江看到留洋回来的贝贝香香，都摇身一变成为灰头土脸的埋汰熊，不知他是否还有心情笑出来呢？而当江爷爷看到国内饲养员把福宝的食物切成小块摆成果盘，以及将竹笋剥好皮放在榻榻米上后，他也是由衷的感谢饲养员的用心。其实不仅福宝得到了暖心的照顾，当初刚回国的小奇迹不适应环境时，奶爸就将胡萝卜笋喂到他嘴边，生怕孩子吃不饱，还在旁边摆了许多。可见我们国内饲养员不比任何人差。相信在国内奶爸的精心照顾下，福公主一定会尽早结束隔离生活，和爱她的姨姨们即将爷爷见面。看到于可于爱一同扑倒奶妈，才明白大熊猫远比想象中更加危险。这天奶妈来给可爱兄妹送加餐，因为将大量的苹果放到了吊球里，担心两熊找不到奶妈，决定亲自引导。但看到可爱兄妹兴奋地直奔自己而来，奶妈有些慌了，边给他们食物边往后撤。没曾想于爱突然一把抱住对方小腿，因为惯性太大，奶妈一个趔趄跪倒在地，
他伸出手试图控制住过于兴奋的爱爱，而可可也紧随其后踩着妹妹扑了上来。这下奶妈彻底被俩熊孩子压在了身下。围观游客看到这幕后纷纷发出惊呼。要知道可爱兄妹虽然还不到2岁，但体重加起来已经超过200斤，并且咬合力及爪子锋利程度都很强，就连半岁多的小乌拉都能挠伤饲养员。但值得庆幸的是，两熊只是压在奶妈身上，并没有做出任何带有攻击性的举动。于爱似乎意识到这样做会伤害到奶妈，于是赶紧放开饲养员跑到木架上去了。而听到呼喊的奶爸也第一时间跑过来，用笋笋吸引于可的注意力，帮助奶妈逃脱。奈何于可玩上头了，转身又缠住奶爸，他只能抓起奶妈掉的鞋子赶紧跑回去。事后虫洞发布声明表示，饲养员并未受伤，后续会规范饲养员操作，防止此类事件再次发生。或许于可于爱只是想跟奶妈闹着玩，但却忽略自己已不是可以肆意撒娇的孩子了。都知道于可从小就喜欢黏着李奶妈，也很喜欢跟对方玩飞扑拥抱的游戏，李奶妈都会宠溺的把小家伙抱进怀里，一人一熊的画面让人倍感温馨。可当于可逐渐长大，体重翻倍增长后，李奶妈轻易不会跟他玩飞扑游戏。而前几日外公来捡掉到外场的垃圾，差点被可可沉重的爱扑倒时，同样是赶紧扔下笋笋并离开现场。虽然曾经的甜蜜互动逐渐减少，但饲养员对熊孩子的爱从未改变。被扑倒后的奶妈没有责怪可可爱，而是换了身衣服来收拾外场玩具。希望大家能宽容对待可爱兄妹及奶妈，每只大熊猫都值得人类去爱护，每位用心饲养熊猫的饲养员也都值得尊重。看见熊猫妈妈对孩子的担心溢出屏幕，才明白母爱不分物种。这天金山远远看到孩子在爬树，担心他摔伤，赶紧一个箭步冲过来，并把仔仔叼下来紧紧圈在怀里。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金山满满的爱意。而为了让宝宝更安全的学习爬树，熊猫妈妈会先示范爬到一定高度后，就赶紧下来用手托住宝宝的屁股。看到孩子爬得太高，还会陪着爬一段，仿佛在说宝宝放心爬，妈妈在你后面。而爱宝在营业的时候听到旁边小朋友在哭，以为是自己吓到小朋友，便果断选择趴下。只因匍匐着的熊猫是没有攻击性的。虽然爱宝经常毫不留情地暴揍福宝，但福宝刚出生时，他曾连续几天不吃不喝，甚至因为20多天都没有挪动身体，爱宝的后背被栏杆磨得破皮发炎，留下了将伴随终身的疤痕。并且福宝还是熊猫圈里少数没有喝过盆盆奶的小熊，哪怕爱宝被咬得疼痛难忍，也从不主动推开产奶的福猪猪。想必母爱就是世界上最伟大的爱吧。当二顺听到园区内嘈杂的装修声音时，他下意识高度警惕起来，并四处巡视，不放过任何可能会伤及孩子安全的地方。虽然于爱从小性格独立，但二顺很爱他，吃笋时也不忘用宠溺的眼神看着女儿。这温馨的画面不知治愈了多少姨姨的心。都知道熊猫妈妈产下双胞胎幼崽后，通常只会选择其中较为强壮的那只抚养。然而成功妈妈的母性战胜了本能，她慈爱地将花叶姐妹同时抱在了怀里。尽管成功只照顾了花花叶子9个月，但分离后她心里始终放不下对孩子的牵挂。当不良游客给公妈播放花花着急的叫声时，她立马放下手里的竹子，四处寻找女儿。找寻无果后，公妈难过的趴在木架上悲鸣。想必这一刻公妈是真的很想念孩子们吧。而就连经常被打去用崽换盆盆奶的程大，也好好带大了出生体重最轻的程浪，让这只出生还没鸡蛋重的小可怜顺利长大，和姐姐程风继孝幸福生活在一起。并且程大经常锻炼仔仔的抗摔打能力，因此他的孩子身体素质格外强。当时幼儿园里的许多小熊都生病了，只有程大的孩子安然无恙的在外面玩耍。虽然程大并不是模范带娃妈妈，但他对孩子的爱永远都是真的。世间的母爱也远比想象中更伟大。只希望所有熊孩子都平安健康幸福快乐。